我们3个人跑来沙井金鸡百辣吃一顿个头肥美的大虾、鸭爪、鸭翅豪华套餐，只花了138，好香呀！就是这家曹探长鸭爪抓，现在只要138就可以吃到这一桌原来200多的一整锅新鲜现卤的招牌鸭链下锅，不仅有鲜嫩肥美的大虾，还有1米就脱骨的鸭爪、鸭翅，每一口都超满足，平时单点都要158了，何况还有3色面、饮料1瓶，老板还安排了自助水果、小料不限量，这整整一桌全部上齐只要138，没有任何隐形消费。活动套餐刚刚上线啊，刷到视频赶紧推！